吉安乡公所日前在阿美文物馆举办了111年吉安乡原住民部落妇女服务队热心服务表扬活动，乡长游淑珍亲自出席颁奖，感谢部落妇女姐妹们热情参与各项的部落事务，来承担起文化传承的使命。由吉安乡公所举办的111年吉安乡原住民部落妇女服务队热心服务表扬活动，生日于阿美文物馆举行，由吉安乡长游淑珍亲自出席，颁发热心服务奖、最佳参与奖及推广族语人员奖励金，表扬部落妇女无私奉献的精神。我们相信，在部落里面，女生撑起了我们服务工作的要项，女力无分你我他，在部落里面协助头目，协助我们社区来做推展。我们相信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协助的力量。今天看到了我们的族语也在我们的部落里生根，所以我们表扬了所有获得这一次族语认证还有族语推展的老师们的辛劳。我相信族群的融合在吉安可以向下扎根，族语的这个延展是无可限量，我们族群的共荣是我们责无旁贷努力的方针。今天看到了大家开开心心的为我们的部落发展来共同集思心力，谢谢我们大队长陈美玉为我们安排这样的一个要项，跟公所共同来努力协力，也要祝福我们的部落越来越棒，我们的一部落一聚会所能够早日完成赛责任。活动同时安排两性平等讲座，充实部落妇女性平观念，还有各族语共融戏剧表演等。游淑珍感谢总队长陈美玉带领妇女团队服务族人生根奉献，将珍贵文化延伸传承，而乡公所也会持续致力推展原民文化及在地基础建设，积极实践一部落一聚会所愿景，携手将原民文化扎根发扬光大。记者蒋邦彦前乡报道。